嘿，大家好，今天咱们来聊一个话题。这个话题啊，虽然规模极其庞大，但在我们谈论二战的时候，却常常被放在一边。它就是二战中的中国战场。这篇战线可以说塑造了我们今天所知的世界，但它的故事却经常被欧洲战场的硝烟所掩盖。好，那在开始之前，我想先问大家一个问题，一个可能看起来很简单的问题：第二次世界大战到底是什么时候开始的？很多人肯定会脱口而出，1939年嘛，德国闪击波兰。没错，教科书上都是这么写的。但是这个答案对数以百万计的中国人来说，可就完全不一样了。对他们来说，那场席卷全球的战争不是1939年，而是早在1937年就在自己的家门口打响了。你看，光是这一点就彻底改变了我们对这场全球冲突的理解，无论是时间上还是规模上。所以今天呢，我们就从这几个方面来梳理一下。咱们先看看这条被遗忘的战线到底是怎么回事，然后聊聊当时中国分裂的国家状态，接着是战争有多残酷，中国又是怎么加入世界战场的，最后再看看胜利之后留下的那份复杂的遗产。好，那咱们就先从第一点开始，也是最根本的一点，把二战的时间线给重新校准一下。一切都得从1937年的卢沟桥说起，就是那里的一声枪响，点燃了中日之间长达8年的全面战争。然后你看，没过几个月，南京就发生了那场震惊世界的惨剧。而这场战争，中国其实是孤军奋战了很久，一直要等到4年后，也就是1941年，日本偷袭珍珠港，才算是把太平洋两岸的战火给连在了一起，变成了我们现在所说的世界大战。而对中国来说，这场漫长的战争，直到1945年日本投降，才算真正画上句号。好，接下来咱们看第二部分。要想真正理解当时中国的处境有多难，就必须明白一点，那就是他的敌人可不只是从外面来的。是的，你没听错，当时的中国实际上是在同时打2场战争，一场是拼尽全力抵抗日本的侵略，而另一场呢，是跟自己打。那个时候的中国啊，可以说有2个政府，一边呢是蒋介石领导的国民党，他们是当时的中央政府，控制着大城市啊、主要的铁路啊这些；另一边呢就是毛泽东领导的共产党，他们扎根在广大的农村，打的是游击战。虽然说为了对抗日本这个共同的敌人，他们搞了个统一战线，但说实话，这联盟啊特别脆弱，基本上就是同床异梦，私底下的猜忌、小摩擦，那是从来就没停过。好了，现在我们得聊聊这场战争最沉重也最不该被遗忘的一面，那就是它给中国人民带来的是根本无法估量的巨大代价。大家看屏幕上这个数字，1500万到2000万，这是二战期间中国军民伤亡的一个估算。这是个什么概念呢？它几乎占了整个二战总伤亡人数的1/4。我们看到的可能只是一串冰冷的数字，但它的背后是几千万个被撕碎的人生，是无数个分崩离析的家庭。有句话是这么说的：我们不知道明天是否还能看到太阳，只知道脚下的每一寸土地都是用血换来的。这句话真的，它就道出了当时普通人的那种绝望和坚韧。对他们来讲，战争可不是什么地图上的箭头，而是每天都要面对的生离死别。那为什么伤亡会这么惨重呢？因为啊，这从本质上讲就是一场残酷的消耗战。当时中国的战略，简单说就是以空间换时间。什么意思呢？就是用我们广袤的苦土和巨大的人员伤亡，一层一层的抵抗，目的就是为了拖住日本人，消耗他们的资源。但你想想，这个战略的代价是什么？每一次战略性的后退，都意味着大片的土地和上面的人民被留给了侵略者。所以说，这场消耗战最大的代价，最后全都压在了无数无辜的平民身上。不过呢，中国这种孤军奋战的状况并没有一直持续下去。接下来咱们就来看看这场原本的地区冲突是怎么一步步被卷入全球战争这个大漩涡里的。整个事情的转折点就是珍珠港事件。日本一炸，直接把美国给拖下了水。美国一参战，整个格局就变了。中国的抗战也终于正式成了同盟国全球战略里的一部分。从那一刻起，
中国才算真正意义上不再是一个人战斗了。那么中国在同盟国里的战略价值是什么呢？核心就在于牵制。你想啊，在广阔的中国大陆上，死死地拖住了将近100万的日本精锐部队。这些部队如果不是被牵制在中国，早就被派到太平洋或者东南亚去了。所以毫不夸张地说，如果没有中国战场长达8年的持久抵抗，整个二战的走向很可能就完全是另一个样子了。战争嘛，总会有结束的一天，但是胜利的果实有的时候却格外的沉重。最后，咱们就来聊一聊这场惨烈的胜利到底给中国留下了些什么。这个问题呀，真的特别值得我们去思考。没错，按名义上说，中国是二战的战胜国，还是世界4强之一。但是在这份胜利的荣光背后，隐藏的代价和后果实在是太巨大、太复杂了。战争留下的这份遗产可以说是充满了矛盾。一方面，整个国家被打得千疮百孔，一片焦土，名义上赢了的国民党政府，其实早就被战争给掏空了，可以说是精疲力尽，民心也丢了。但另一方面呢，一直在敌后战场发展壮大的共产党，力量却变得空前强大。所以你看，抗日战争一结束，几乎是无缝衔接，内战的序幕就拉开了。但同时，在国际舞台上，中国也用这种巨大的牺牲换来了一个全新的身份——联合国安理会5大常任理事国之一。所以说，对当时的中国来讲，1945年日本投降真的不意味着和平的到来，顶多算是一个短暂的喘息。它标志着一场残酷的国际战争的结束，但却也开启了一场更加惨烈的内部冲突。这或许就是中国在二战中那份既光荣又悲壮的独特的遗产吧。